实验你好烦啊旋转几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在想哎呦 Perfect 哎呦那我重新改一下你好烦啊哎没有是不是应该什么事都想为实验做吧102 103 104 105 101 102 200321芒果 TV 321 Hello 芒果 TV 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鹤棣我是白露大家好我是郑书叶是财经界的记者也是实验的女朋友实验27岁名誉云创 CEO 郑书叶的男朋友请两位互相介绍一下对方在剧中的角色你先吧我旁边坐的这位就是年轻有为的又帅气又多金的霸道总裁名誉云创的 CEO 实验我旁边这位就是聪明伶俐漂亮大方然后就是又有事业又甜美的这个财经界的记者郑书意请两位造个句就是当知道以爱为名的搭档是对方时我怎么样当知道以爱为名的搭档是白露时我很开心我跟你讲你明天给我们准备一张纸怎么了笑死没事我没看见笑场的时候就是我没看见你这人怎么这样快给我们张纸快为什么保护一下你的形象你需要吗我需要来给陆姐来一个这玩意儿还是有用的实验这个人除了没有缺点什么都好完了咱俩想的一模一样真的假的啊郑书意这个人除了没有缺点什么都好我真的想的是这个呀想的一模一样你说能怎么办是吧厉害吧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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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下一句请分别模仿一个对方在剧中的招牌动作和名台词招牌动作干啥招牌动作他就是推眼镜啊就是郑书意你有什么招牌动作我多了去了有啥实验你好烦啊差不多如果让两位为以爱为名挑选一个 BGM 你们分别会选哪首歌 BGM 指纹那我俩也是这个那么旋转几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上才艺一言不合上才艺你觉得对方角色最具魅力的剧情片段对方角色最具魅力的片段连第一次看到郑书意的时候吧在那个领奖的时候郑书意在领奖然后就散发着职业女性的魅力然后就是让就是那个应该是挺有魅力的要不然实验也不会就是对郑书意就是这个有一见钟情的这个感觉以我的观感啊虽然那一场戏郑书意是喝醉的但是我觉得就是从树底下扛起来就是当着易阳的面走的那一场戏还蛮帅的那角色是不是如果100分是满分的话，你们会给对方多少分？100分。本来想给你99分，怕你骄傲。能不能挑战用一句话迅速戳中对方的笑点？我们不用一句话。
刚刚还刚刚还不够，还没笑够吗？刚刚还没笑够吗？其中角色状态像王永安不一下干了之后，角色状态啊。这耳返啊，希望大家多多喜欢以爱为引，希望大家多多喜欢郑书意和实验的爱情故事。说点什么呢？说点什么呢？这就是角色状态。不说话，实验就一般都哑巴，还没有了。就希望大家多多喜欢以爱为引，喜欢郑书意和实验的这个又欢乐又有趣，然后同时又有点小刺激的爱情故事。何时何地初次相见？颁奖仪式，三年前的颁奲典礼，对对方的第一印象。散发光芒，帅。谁先向对方表达？我吧。你吧。嗯。给对方取了什么昵称？女演员。嗯嗯怪。希望对方能改进的缺点。缺点？你有什么缺点？不说话，多笑一笑，还好吧？我觉得实验笑的不少，实验笑的挺多的。在郑书意面前笑了不少。郑书意的话没有。哎呦，完美！哎呦 ，perfect！ 哎呦，那我重新改一下。实验的话，就是希望他能来点缺点，太完美了。觉得对方什么时候是最帅和最美的？随时随地，每时每秒，每分每秒，对方对你说什么话的时候，你都完全没辙。实验基本上叫一下郑书意，他就就没辙了。对，郑书意的话是撒娇吧，但是每次撒娇的台词都不一样。嗯，约会地点一般在哪？那可太多了。首先就是我的车身。其次还是我的车上，没有，还有办公室、办公室、家、电影院，还有什么公园、江边，最想问对方做的一件事，我干嘛？你想啊？你想啊？我想想啊，实验最想为郑书意做的事情。做顿饭吧，不是经常做？对啊，就是每次做给你做饭的时候都很享受。嗯，郑书意应该什么事都想为实验做，最想为实验把他的家换成粉色的。最后，请给你的男朋友和女朋友打分。100。101。102。103。104。105。110。120。200。300。400。600。1000。2000。2500。没爱呢。没有。我完成。请看回放。想的一模一样，以后能怎么办？好是吧？好，厉害吧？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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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厉害。什么东西啊？是你太厉害了，我没说呀。你说了呀，你刚一直说练练练练练。不是说练练练练练练。也算吧，算完成个百分之。那我这 wink， 你这每一秒钟都在眨眼啊。过程中，我没有做 wink 啊。每秒钟都在眨眼。眨眼是眨眼。是你的眨眼，就是相当于别人的 wink， 因为你与众不同。你这个有点牵强，我这个还沾点边，有惩罚吗？算了，放过你。郑书意追夫，三分靠打拼，七分靠
朋友，剩下的九十分靠实验开导自己主动跳坑。说的没毛病，觉得挺精准的。嗯，对，就是郑书意的这些套路吧，可能在实验这儿 早已经动了。我想起了上一个采访的一句话啊，如果套路到你，对不起，我是故意的。对对对，嗯，实验不是吃土味情话这一套的，而是吃郑书意这一套。我觉得也是呀，啊，像实验，对吧？阅人无数，嗯，对，但是就是吃郑书意这一套，被拿捏了。嗯，明知道郑书意动机不纯，实验还是忍不住在清醒中沉沦啊。对啊对啊啊，实验有一句台词是什么，不管你是接近我是什么目的，只要你跟我说实话我都不在乎啊。还有就是我什么郑书意我等不了了啊，在梦魇不大笑的时候氛围感拿捏的死死的，大笑的时候也只能在综艺里看到吧，你不会在戏里看到的，放心。